Hello， 大家好。大多数人对英国天气的印象都是又潮湿或者成日都落雨的。咁英国天气是不是真的好像都市传说咁样讲得咁差呢？或者伦敦是不是总依恋雨点呢？今日我哋会用一啲专业少少嘅角度同大家去 fact check 一下。根据英国气象局的资料，伦敦由1981年去到2010年，平均每年的降雨量是 109.4 日的。而睇返香港天文台同期的资料，原来平均全年的降雨日子足足有 137.63 日，比伦敦仲要多28日。原来香港降雨日子是仲要多过伦敦的。而另一方面，我哋睇返个降雨量，根据英国气象局的资料，原来英国大部分的地区每年平均降雨量只有600至2000毫米，比香港仲要低好多。但是英国的天气确确实实是变幻莫测的，但是这样反而会为英国人带来无尽的话题。有研究显示，超过 50% 的英国人每6个钟头就会讲一次天气的，而每位英国人一世人的时间会花了6个月来讲天气的。喜欢的朋友记得按以下的钟仔 subscribe 或者分享 share 给你朋友啦。拜拜。